我特别累的时候会打呼噜，我特别累的时候会打呼噜，因为我和大飞哥，就是大飞哥，我跟你讲，我跟他住不了一个房间，他那个呼噜，我的妈呀，我给你模仿一下啊，你看和你家老公还有或者自己的爸爸像不像？他那个呼声是这样的，不好意思，没弄好，没弄好，不是这样的啊，这样是过去了，这是这种的。就是这样，我都要崩溃了。我跟他住一个房间呢，你知道吧？我跟他住一个房间，我要崩溃了。就晚上有的时候，就你看人，他是人正常就是仰着睡容易打呼噜，但侧身睡就不会打了，对吧？他不，他侧身仰身都打。这种躺着睡觉就是侧着跟用，可能是这样，但他侧的更响。然后我还没办法叫他，我还没办法，我就提醒他，我说你别打，那没有用，我就故意这样。他打呼噜就，我一再，缓一下也没有用，一点用也没有。所以我就出门，我根本就，所以从出门之后，我再不跟他住一个房间了，我就叫阿卓跟他住一个房间。为什么呢？因为阿卓脚有味儿啊，他讲。你想一想，你想想这两个东西，反正他俩就互相伤害。你就使劲吸吧，你就看能不能给你呛醒了。他这，我去，不敢用鼻子呼吸了啊！